你看着，月光酒，给我尝尝。不干。我再给你变个烟花。我再给你变一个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诸神体灵，变，变，哪着？变起，天灵灵，地灵灵，诸神体灵，变。别变了，你变不出来的。阿车，我就算现在变不出来，我以后也能变出来，我会努力努力，十分努力。哎，小雪。咱俩打个赌好不好？你说方奇墨这小子，要是真能变出烟花来，我叫你师父好不好？哎，我看他对这个丑丫头还是挺不错的嘛。你回去吧，你没必要在这儿陪着我。我没有陪你，我是替我自己难过。天底下有谁比我惨呢？啊，哼，跟我爷爷呛奶奶！你在说什么？我都听不懂。纨绔子弟啊，朝三暮四，不学无术，难成大器。我说，你作为人家爷爷的爷爷啊，不要这么严厉好不好？啊，好歹那也是你们方家的人，对不对？我看那丑丫头，交给他来照顾，你还是可以放心的嘛。绝对不行。嗯，对对对对，谁都不行，就你行啊！只有你才最适合照顾她，行了吧？你能不能不要再喜欢她了？他们老年人的世界你是不会懂的。夫子哪里老了？她明明只比我们大。一点点，夫子，我跟你讲，你在想一个人的时候，你就在心里面想他最坏的地方，最好是能喊出来，大混蛋。你就是个大混蛋！过来，来，来嘛！听好啊，大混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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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苏如彻，你就是个大混蛋！谢金矿就是个大混蛋，大混蛋，大混蛋，大混蛋！怎么样，现在？我还是会想到他好多时候。我生病，他给我买梨花酥。阿车，你放心，我会好起来的。我风如车才没那么脆弱。不要人了，哭吧！你这样笑好丑。
要说出来呢？不说出来的话，现在还可以做朋友。